车况超美超帅的 Chief 现身，116引擎大动力的 Chief 加配了双座套件，更舒服。你好，欢迎光临敏捷认证中古车，我是森林。即将上架的 Chief 黑马推荐给您，车上有改装原厂的加高车把，让骑乘姿势更舒服。原本的 Chief 是属于单座的版本，在加选配了原厂的后座套件之后，以及小靠背，让你一个人驾驶的时候也有个性，双载的时候也有舒适感。骑上了 Chief 连神灵都帅了几分。喜欢它吗？赶紧在下面留言与我联系。